把一切引向森林里的暗夜幽灵。爱尔兰惊悚大师约翰·康奈利笔下查理·帕克系列《罪恶森林》。各位好，你正在收听的是午夜文库，我是主持人小东。爱尔兰惊悚大师约翰·康奈利的佳作《罪恶森林》正在播出。帕克受丽塔所托找比利要孩子的抚养费。第二天，帕克从斯卡布罗赶往纽约参加朋友的葬礼。纽约是帕克的伤心之地，他的家、他的工作和他的朋友曾经都在这里。可是随着妻女的死亡，一切烟消云散。在纽约，帕克会遇见谁？会发生什么事？请马上收听《罪恶森林》第3集，由李野墨播讲。到达纽约之后，我在肯尼迪机场搭上一辆出租车去皇后大道和第51大街。新卡弗里公墓里已经聚集了一小群人。灵车从伍德赛德方向驶来，后面跟着3辆黑色豪华轿车。车队徐徐驶进墓园，我们也朝着墓地前进。我看到一个土堆上面铺着绿色的席子，旁边摆着花圈和鲜花。这里有很多人，大多数是身穿制服的警察，也有一些穿便衣的，还有很多女人和几个孩子，他们都是为向格兰费德献上最后的敬意而来的。这位隶属于第30分局的老警官死于癌症，还差2年他就退休了。我知道格兰费德是个好人，是一位传统正直的警官。然而不幸的是，他供职的那个分局许多年来都疯传与勒索和腐败有牵连，传言最后引起了不满，于是有人开始着手调查。最后有33名警察涉嫌2000多起案件而被起诉。这些丑闻影响恶劣，引出了一篇关于纽约警察局的负面报道。也许正因为是这样，才有这么多的人来参加格兰费德的葬礼。它代表了某种善良和最根本的正直。我参加这个葬礼是出于个人原因。1996年12月，当时我还在布鲁克林区做刑警，我的妻子和女儿被人从我身边夺走，他们鲜活的生命在凶残和暴力下枯萎，而警方在抓捕凶手时的无能让我无比失望、不满，甚至怨恨。这也导致我和同事之间的关系出现了裂痕。Susan 和 Jennifer 的被害令我蒙上了污点，也让我暴露出警察及其家人都会感到的无助。他们希望我会是个例外，我却整日酗酒。我确实是自作自受，但是我从未原谅过他们。妻女被杀害刚满1个月，我就辞去了在纽约警察局的工作。当时只有几个人劝我打消这个念头，格兰费德就是其中之一。在一个晴朗的星期天的早晨，我和他在第2大街的联合国大厦附近见了面。我们坐在靠窗的一个小隔间里，我向他解释了辞职的原因。在这座城市中，我失去了最爱，失去了一切。在我心中，对这个城市的厌恶和排斥与日俱增，以至于我无法再在这里生活下去。而且我还怀有一个信念，我想自己可能有朝一日会找到夺走我真爱的一切的那个人。格兰费德很耐心地听我说完，然后再说，帕克，这些理由听起来都不错，但是如果你选择离开，你就是一个人了。任何人给你的帮助就都会变得很有限。在警察局，你还有这些像家人一样的朋友，所以还是留下来吧。你是一个好警察，天生就是块当警察的料。可是我没有办法留下来，对不起，
如果你走了，也许很多人都会认为你是在逃跑。随便他们怎么样吧，我也懒得操那份心了。帕克，你这个人太固执了，你太聪明了，又太容易激动。我们每个人心里都有一个恶魔，你却把你的亮出来给大家看。我觉得你让人感到紧张，而警察是不可以紧张的。我没让你感到紧张吧？格兰费德用他那短短的手指转动着杯子，最后他开了口。他的话让我无地自容，也让我对他崇敬的五体投地。他平静地说，我得了癌症，淋巴肿瘤，我的病情明年就会恶化，之后也许我就只有1年的活头了。对不起，我的话是那样的苍白，在格兰费德面对的残酷现实面前立刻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格兰费德抬起一只手说，我希望能够活得再久一点，我还有孙子，我想看着他们长大。我已经看到了我的孩子的成长，可是你的这个权利已经被剥夺了，所以我很同情你。也许我不该这么说，但是我希望你能得到第2次机会，在你生命的最后，那将是你在世上所拥有的最美好的东西。你从来没有让我感到过紧张，帕克，我已经听得见死亡的脚步声了，我可以淡然地面对一切。每天早晨醒来，我都会感谢上帝的宽宥，为自己还活着而感到欣慰。我这样想着，疼痛也就不算什么了。然后我走进第30分局，坐在我的位置上，看着人们糟蹋自己的生命，妒忌他们浪费的每1分钟。帕克，你可别那么做，因为当你极度悲愤而想找人出气的时候，最糟糕的做法就是跟自己过不去，而其次就是发泄在别人身上。格兰费德喝完咖啡，推开杯子，举手示意买单，然后在纸巾上写下一串号码，说，这是我家的电话，如果你想聊天就给我打电话吧。他结完账跟我握手，就走进了阳光里。从那以后我就再也没有见过他。现在我站在格兰费德的墓地旁边，直觉告诉我沃尔特正在注视着我。最后哀悼的人群逐渐离开，沃尔特一句话都没有跟我说，就跟着他们一起走了。我站在一株柳树旁边，感到苦涩、惋惜和遗憾。我们曾经很亲密，曾经是搭档，后来又成了好朋友。在失去的朋友当中，我最想念的就是沃尔特。他是个有教养的人，喜欢读书，喜欢美食。他是我婚礼上的伴郎，我曾经带着他的孩子们玩耍，我和苏珊也与沃尔特和他的妻子莉共享晚餐，一起去剧场，一起在公园里散步。我们俩一起度过了无数小时，一同感受生命那深沉而又坚定的脉动。之后我做了许多事，为了找到杀害我家人的凶手吕人，我曾经杀过人。沃尔特知道这件事，
他理清头绪之后，认为我会干掉所有妨碍我的人，于是他对我有了深深的恐惧。在快到公墓出口的时候，我赶上了沃尔特，他冲我点点头，说：“帕克，真没有想到会在这儿见到你。”退休似乎没有给沃尔特带来什么好处，他看起来身体好像不太舒服，脸色有些苍白。我想他会很怀念做警察的日子的，今天这样的场景只会加深他的怀念。我说：“我想向格兰菲德表达敬意，他是个好人。”啊，李还好吗？他很好。孩子们呢？啊，他们也很好。你现在住在哪儿啊？我回缅因州了，那里很安宁。我已经好几周都没有杀人了。你就该待在那儿，手痒的时候可以射一只松鼠。我得走了。我点了点头，说：“你说的对，谢谢你。”沃尔特没有回应，看着他离开，我感到一种深切的羞愧和悲哀。午夜文库，真相就在下一分钟，精彩稍后继续。 I'll be back。 我乘坐地铁到了皇后区广场，换乘 N 号线前往曼哈顿。我对面坐着一个男人，他正在读一本圣经。地铁运行时的声音和车厢里的空气让我回想起许多事情。我想起了7个月前，当时正值5月初，夏天的酷暑刚刚袭来。那时苏珊和 Jennifer 离开人世已经足足有5个月了。那是在一个星期二的晚上，时间已经很晚了。我从一家咖啡馆出来，搭地铁回东村的公寓。当时我肯定是在地铁车厢里睡着了，因为当我醒来的时候，车厢里已经空无一人，只有后面那节车厢里的灯光依然在忽明忽暗地闪烁着。有个女人坐在那一节车厢里，低头看着自己的手，头发遮住了她的脸。她身穿深色裤子和红色衬衫，手臂展开，掌心向上，仿佛是在读报纸一样，但是她手里并没有报纸。她的脚是光着的，脚下的地板上还有一滩血。我站起身，向车厢一头的连接处走去。我不知道自己在哪里，也不知道下一站是哪儿。我打开门，感到一股热浪涌了进来，夹杂着污浊的空气和难闻的气味。我跨过2节车厢间的连接处，走进另一节黑暗的车厢。灯光又亮了起来，但是那个女人已经不见了，那滩血也消失了。车厢里还有3个人，一位年老的黑人妇女手里拿着4个超大的塑料袋，一个瘦小的白人男子穿着整洁，戴着眼镜，膝盖上放着一只手提箱，还有一个胡子拉碴的醉汉躺在4个座位上打呼噜。我打算转身到那个白人男子旁边坐下，这时我仿佛又看到了一个被微微照亮的黑红相间的身影，还是那个女人，坐在同一个地方，手臂展开，掌心向上，只是在下一节车厢里。我发现那闪烁的灯光在随着它移动。我身旁的老太太微笑着抬起头，拿着手提箱的那个男人目不转睛地盯着我。那个醉汉在座位上动了动，醒了。我向下一节车厢走去，离车厢连接处越来越近。我觉得那个女人很面熟，她没有动，
我身上的肌肉紧张起来，灯光在它四周闪烁着，然后又消失了。那节车厢紧靠着驾驶室，我走了进去，闻到了地上鲜血的腥味儿。我迈了一步，又一步，再一步，直到双脚踩到黏糊糊的东西而差点滑倒。苏珊，我轻轻地问了一下。黑暗中一片寂静，他抬起头，我看到他的脸已经成了一片模糊的深红色，眼睛也被挖掉，眼窝成了2个血窟窿。刺耳的刹车声突然响起，车厢摇晃了几下，地铁驶进了站台，但是那个女人已经消失了。我回过神儿，不再去回想这些事情。出了地铁站，我来到位于74街和3号街转角处的麦伦餐厅里，见路易斯和安吉尔。我已经2个多月没有见到他们了。安吉尔是一个长相平凡、做过盗贼的白人男子，路易斯是个高深莫测、说起话来十分柔和的黑人男子。现在只有这些人可以称得上是我的朋友了。珍妮弗和苏珊死去的时候，他们俩就在我身边。尤其值得注意的是路易斯，他曾经是个职业杀手，而现在又不清不白地过着半隐退的生活。服务员把甜点菜单递给我们，我冲他笑了笑。服务员走开后，安吉尔说：“他的屁股可真大。”我说：“这我倒没有注意，只看到他的脸蛋儿长得挺俊的。”安吉尔大声地笑着：“大屁股女人的代言人。”说完扫了一眼菜单。我捡起一根掉在桌子上的薯条朝安吉尔扔过去，说：“嘿，我觉得你得控制一下，不要总吃冰激凌了。如果你想去谁家偷东西的话，肯定会因为太胖而卡在门缝里。”安吉尔白了我一眼，说：“我会想办法再胖点儿。”路易斯说：“老兄，你要是再胖点儿，就相当于2个人了。”真搞笑，路易斯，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服务员回来了，问我们：“几位先生要点一些甜点吗？”我们都摇了摇头。安吉尔又说：“不用，我这样就够甜的啦。”服务员绽放了一个灿烂的笑脸，说：“也够帅。”安吉尔的脸红了，路易斯的嘴角抽动了一下，露出了近乎微笑的表情。我笑着说：“再来3杯咖啡吧，你刚刚为自己挣到了一笔数目不小的小费。”晚餐之后，我们3个人去中央公园散步。几只小船停泊在池塘旁边，岸上有一尊坐在蘑菇上的爱丽丝雕像。我们在那里休息，安吉尔用双手支撑着身体坐到蘑菇上，2条腿在我身边晃动。我说：“你多大了？”安吉尔回答：“年轻到还可以欣赏这一切。大鸟，你还好吗？”“我还活着吧，日子时好时坏。那你是怎么区分好和坏的呢？”“好日子不下雨。”安吉尔同情地笑了笑，说：“感恩节肯定很难过吧？”“幸亏那天没下雨。”“房子的事情有进展吗？”“我正在翻修外祖父那幢在斯卡布罗的老房子，其实我已经搬进去了，但是有些地方还需要修缮。”于是我告诉他，基本上完工了，只差屋顶。安吉尔沉默了一会儿，开口说：“我们知道，你现在可能不太好过，马上就到苏珊和珍妮弗1周年忌日了吧？”“12月12日。
你能行吗？我准备到墓地去一趟，去听一场弥撒。我也不知道到底有多难。事实上，我很害怕那一天的到来。由于某些原因，外祖父的房子对我来说是很重要的。我希望那所房子能够成为一个固定的住所，我需要有个家，可以让我重建自己的生活。安吉尔说，有麻烦随时告诉我们，我们会帮你想办法解决。谢谢你，安吉尔，你得照顾好自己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你独处的时间太久了，再这样下去你会发疯的。有雷切尔的消息吗？没有。我和雷切尔曾经是恋人，但只是曾经而已。他南下到路易斯安那州，凭借他在心理学方面的知识和对我的爱，帮我追捕杀死我妻女的旅人。但是当时我并不知道他爱我，我也无法回报他的爱。那个夏天，雷切尔的身心都受到了伤害。自从在医院里探望过他之后，我们再也没有说过话。但是我知道，现在他人在波士顿。我看了一眼手表，说我得走了，要去赶飞机。路易斯转身向我们走过来，说，安吉尔，下次要是再让我看到你坐在蘑菇上，我就把这东西给烧了。安吉尔双手支撑着蘑菇表面，小心翼翼地从上面滑下来，然后他举起沾满灰尘的双手，朝着衣着整洁的路易斯靠过去。路易斯不客气地说，安吉尔，你要是敢碰我，你以后就得用残肢跟人挥手道别了。我从他们俩身边走过，朝公园和平静的水池望去，一种不可名状的忧虑从心底油然而生，而且越来越强烈。我感觉虽然自己人在纽约，可发生在其他地方的事情似乎正在影响着我。水面倒映着的乌云不断地幻化变形，在这个阴暗的倒影世界里，光秃秃的树把树枝探入深水中寻觅，就像手指一点点地挖进渐渐模糊的往事里。沃尔特曾经是帕克生命里非常重要的人，路易斯和安吉尔现在依然是帕克生命里非常重要的人。同时，这三个人也是这个故事中不可或缺的人物。在纽约短暂的逗留之后，帕克回了斯卡布罗。很快他就遇到了一个让人恐怖的家伙，不过这要等到下集《罪恶森林》才能分晓，依旧由李野墨播讲。这里是午夜文库，我是主持人小东，感谢你的收听，再见。想了解事情的真相吗？ Just take the one. 想知道最终的结局吗？ Everything you see. By tomorrow, it won't matter. 请等待24小时。明天相同时间，明天相同时间，一切就都清楚了。午夜文库，聆听之前没有真相。Welcome to the real world.